我在崂山租了个海边小院，今天我们去赶大集，山海小城百年大集。这个集市能追溯到清朝，上次赶海一个大海货都没见着，这不就见着了吗？各种鱼虾、螃蟹，这大哥的梭子蟹还活蹦乱跳的，28一斤。听大哥的单口相声。68啊，铁条，铁鸟，大妹。中秋佳节，月饼瓜果必不可少。这5仁月饼，小时候咬一口会被里面的大冰糖硌到牙。走在衣服集市上，感觉儿时的记忆又打开了。最后我挑了2件大裤衩，师哥1件，我1件。看这个草帽，老板还在帽檐踏上了小绿植呢。靠河的这道街，很多人卖的都是自家的东西。大叔这玉米10根10块钱，大葱、白菜、韭菜花，一会儿功夫我都快拿不了了。这玉米棍棍，小时候都是自己拿玉米去榨的。走到花市，我看上了一盆莲花，可惜没空拿了。看完这可爱的小乌龟和小鸭子，我们顺道去做了个核酸。回到家后，师哥做了几个私房菜，味道那是相当不错，尤其是葱姜炒蟹和岛德韭花酱。赶集走了一上午，吃饭就是香啊！给个小红心，点点关注哦。好几次呢。正好啊。